喝点水吧。不用，我现在好多了。我以为我再也见不到你了，还好老天有眼，还能再见到你。锦绣，我一直以为你还在为三公子的事怨我。如果我早点知道你对三公子的情愫，我宁可死在连夫人手里，也绝不进喜逢院。一切都已经不重要。 我很好，真的。爷，山顶石洞就是他们的藏身之所。来呀，活出元妃胭脂，本帅重重有赏。活出元妃！ 哎，我听说那个元妃胭是西都第一美人，你要活捉她，怎么也都不告诉我一声啊！<笑>段世子，您身边不缺女人吧？怎么玩腻了啊？<笑>女人怎么会嫌多？反正这个女人，本世子要定了。 二小姐，宋少人，山下的南国兵马上就要送上来了，还说要活捉二小姐。传令下去，督办石头，作为防守，一旦南国兵攻下来，尽全力保护。是，府兵们还能动的，跟我出去。都去。走，放心吧，不会有事的。 如今，南国兵马上就要攻下山了。眼下，唯有选任帽座二小姐冲下山去，引开那南国兵，然后我们就可以乘机突围，护送二小姐到安全的地方。如今锦姑娘的武功最高，身量要与二小姐相似，只要锦姑娘愿意。 冒坐二小姐冲下山去。柳总管果然好计谋，锦绣虽武功高强，但他天生紫瞳，别人一下就能认出来不是二小姐。穆姑娘所言极是。既然妹妹不合适，那就请姐姐代劳吧。哼，你若敢碰穆姑娘一根头发，先从我的尸体上跨过去再说。嗯嗯嗯 啊，魏虎哥，醒醒啊，魏虎哥！魏虎，连生，大敌当前，你竟然杀自己人！柳总管，你难道是想造反吗？为了二小姐的安危，我等必须立刻突围，不能有半点拖延。 至于那些掣肘之人，杀！在下久闻小武艺，义薄云天。此时正是危难之际，想必你们必定争相舍身取义。请锦姑娘、穆姑娘尽快决定，谁替二小姐下山诱敌。你无非是想逼死我们小武艺罢了，让我去不行。穆丫头，你不能去。穆姐。 我带人去拖延时间，你们和二小姐从侧面突围。关前，你不能去。报！二小姐，他们快攻上来了。传令下去，所有没受伤的人随我出战。是。关前，宋舍人，你想干嘛？你想要这些人陪着你送死吗？
要是延误了二小姐下山，侯爷会怎么看你们小五义啊？二小姐，请让穆锦做您的替身，掩护您下山。不可。好，忠肝义胆，临危不惧，不愧是小五义。穆姑娘，请自选同行的府兵吧。姐，你不能去。让我去吧，如今南国兵是有备而来的，后山已经被包围了，我现在在这儿也是废人一个，冲下去我能救更多的人，而且穆锦未必会死。他们的命是命，你的命也是命。花木锦，我不许你去。二哥，你看看他们，他们也想回去跟家人重逢啊，而我们都是已失去家人的孤儿，这些痛苦我们比他们更懂，所以我们不能让更多的人痛苦。陆武义，我们有二哥和锦绣好，而且在这儿只有你们没有中毒，而且武功高强，你们最高的任务就是保护所有人。穆锦，锦绣，你听话，也许我会比你早到那儿。这里所有人的性命都托付给你们了，我相信你们不会让我失望的。现在还缺几位勇士与我同战，我绝不强人所难，请自行出列。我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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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送我一个，我也去，我也去，我也去，继续去，送我一个，我去，走。家中独子者，家有幼童者，请回去。手足袍泽，同军兄弟者。弟弟请回去。各位将士，我会禀告父侯，替你们树碑立传。是。今日能与诸君同行，乃是我花木锦的荣幸。但凭姑娘吩咐。穆丫头，我答应我娘一定要好好保护你，我一定会把你平安送到三爷手中的，我跟你一起去。素辉，相信我。对了，这枚簪子交给三公子，他看见了之后定知道应如何救我。母亲，初花，你放心。二小姐，在下山之前，穆锦有一个请求。只要我能满足你的，都随你心意。我要柳岩生的人头。就凭你也配取我的项上人头？柳岩生身为总管，玩忽职守，疏于防范，才会使山庄被人下毒。身为男子，贪生怕死，欺负弱小女子，此等不仁不义不忠之徒，死不足惜。你放肆！二小姐，可是我护送你上山的，若你听信他人挑唆，家再无效忠之人。二小姐，二小姐，他们快攻上来了。二小姐，时间紧急，穆锦只有这一个心愿。